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ick。 那我们今天使用 Lowminer 1.59A 来实际操作一下三挖的设定。那就三挖的部分就是 ETHW 加 DIL 加 KS 的三挖。那钱包地址都是使用 Gate 交易所，那所以你们可以先申请一下 Gate 交易所来使用他们的钱包作为你出金的地址。好，那我们直接看一下那个像矿池地址啊。矿池地址，我的 ETHW 是使用俄罗斯矿池嘛？那你在接入的时候，就选择中国区，就一样选择这边。那一样给各位知道一下，就是这个把它复制下来。那 Sharpu 的话 ，DIL 的钱包地址怎么看呢？你在这边点选一个开始挖矿，挖矿之后你再选择类型嘛？我们是要看它的那一个矿池连接位置。那你的服务器是选择亚洲区这边，这个位置我聘过，它算是延迟比较低的，所以你们可以依据这个来参考。啊，如果自己想要可能不在亚洲区的话，想要用其他的，你就自己拼拼看，看它延迟是几秒。那如果比较低的话，就可以使用。高的话是不建议啊，就一样使用低的，比较低延迟的，那就一样使用这个位置，先把它复制起来嘛。那矿池位那个 DI 的矿池位置有了，那在 KS 的矿池位置一样是香港 ACC 铺的。好，这三个地址有了，那再就钱包地址嘛。那钱包地址一样，你注册好 Gate 交易所，那再到它的充值钱包资金总览，然后充值，然后就会到这个画面，然后再输入你的币种，看你要是 ETHW 或者是 DIL， 就输入产生出来。那产生出来后要怎么处理？那一样，我这边有写一个范例啊，你在这前面 pass 这边前面先填入那个 DIL 钱包地址，那后面就是刚才看到的嘛，刚才看到那个 ETHW 的矿池地址嘛。就会是这样，那前面就是他的钱包地址。这样就会是这样，复制出来就会是变这样，这一串把它贴上去，那一个到的 HyperOS 系统。设定好是 ETHW。你的 coin， 那钱包一样设定，一样建立好 ETHW 的 Gate 交易所的位置。那这后面的矿池部分我自行填入，那一样使用 Lowminer。那这边的话一样，它的 ETH hash， 那一样它的算法。那这边的话就填入你 DIL 的矿池地址。那后面的话真 pass 就是。DIL 的钱包地址加 ETHW 的矿池地址，就是这边的参考，就是这一串把它贴入之后，这上半部就完成了嘛。那下半部就是 KS 的部分，那 KS 就前面跟之前的设定是一样的，就 KS 双挖模式，那钱包位置连接，那铺的连接。那这个参数我一样会把它贴在下面，这是缓冲的。那这边的设定是 1.59A 版，会比较稳定。你用 1.59 版可能会一直断线或是什么问题，在 1.59A 反而比较稳定。好，这样确认之后就 OK 了。大致上就是我配置的这样啦。那我在这边停留个几秒。好，确认好，你就可以填选 OK， 确认。那一样建立，因为你这边上传都会有一个建立嘛，创建一个新的嘛。你这边输入名称之后，创建一个新的。好，
之后显示部分会是这样。那你说你要怎么查询你现在挖的状况呢？大概等个十分钟半小时之后，你再到像俄罗斯矿池啊，就看你的挖的状况 ，ETHW 挖的状况，就一样在那边填入你的钱包地址啊。这边填入你钱包地址，就会看到你的挖的状况了，所以你就马上可以看到挖的状况。那一样看那个利艾尔的钱包位置吧，这里矿工地址一样输入你的地址，那地址部分就在这边。那这边就是你挖的状况。好，这边就可以查询你挖的状况。好，现在大致上就是这样，大致上的三挖的操作设定大致上就是这样。那所以你们后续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我们一样看到他 KS 他在明天的11点，明天晚上11点他要在摩擦上线了。啊，所以应该是算是目前来说大家蛮期待的一个关键啦，就是 KS 他27号的晚上11。那如果你对于那个超频数据有一些问题，可以到这个网站看一下。它的那些超频数据啊，可以依据它的作用给标准。不过有时候它的你填入可能会当掉，那可能就要再下调你的参数啊。所以这部分要注意一下。好，这是实际跑的状况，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实际跑的状况。或许我可能会继续再微调它的参数，让它比较稳定一点，跟它的能耗比哦，会比较优势一点。因为20跟16来说挖这个三挖，给他三挖是 OK 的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大致上就讲到这边，如果后续有问题的话可以加入我的电报群。那就感谢各位收看。